取快递。肯定是20块钱以上。那这个，都拿了。OK 啊，我们把快递就这么取回来了，咱现在就把它一拆，看看是个什么东西。最不喜欢这种泡沫了。当当当当，大家看这是个什么？一个鸟食罐，很大，年份没别的年代，这种就是乾隆的东西啊，这种夔龙的画法，包括它的釉子啊。为啥买这个？因为上次在那个杂项店里买了一个那个大的鸟食罐啊，特别喜欢，然后朋友比较喜欢，就出给他了。但是我就觉得我还是想要个这种东西，哎，没想到这回在一仓库那看到一个全美品的乾隆的夔龙鸟食罐，哈，很开心，价格合适，果断就买了。这东西相当的不错，我们把镜头转过来，大家一起看看这件东西啊。OK， 我们把镜头转过来，一起来欣赏一下这个鸟食罐。这个鸟食罐属实大，这不是喂鹰就是喂那个鹦鹉了，大鸟食罐，尺寸非常的大。这种纹叫夔龙纹，然后我们有时候把它也叫拐龙啊。一般呢，这种大多都出现在清中期、乾隆时期的左右啊，乾隆时期左右。这种拐龙是非常非常传统的一种纹饰，很中国。然后这个是从这种青铜器上演变下来的这种纹饰，很漂亮的啊。包括这种清中期的有一些木质家具上面也是用这种拐龙，它级别挺高的。怎么讲呢？这个东西是一个鸟食罐啊，鸟食罐用的是支钉烧的。我们知道，一旦用支钉烧，这个东西的器物的级别就会很高了。支钉啊，就看拿这种小钉子支起来。为什么？过去人追求一件器物，追求的是满釉，你施釉越满，级别越高。尤其是老窑瓷，你看宋代很多东西，汝窑为什么牛逼？汝窑芝麻钉啊，它支钉烧满了，它釉是满的，它工艺非常的复杂，所以它很好。你只要见那种东西，尤其小东西，它用支钉烧，这东西路分一定不会低。我都不可能见到一个老粗碗、大老粗、大黑碗，它用支钉烧的，你打死我都不信的，对吧？它最多落烧啊，咵咵咵一落，对吧？你说它用支钉烧，呵，我觉得这不可能啊，没人费那事儿。这是题外话，这说到支钉烧，这是路分的一个问题。再一个，它很大，然后呢，你看它的这个夔龙的画法，很典型的乾隆时期的东西，而且全美。这种夔龙最早的话是从这个我看康熙时期有，但是它那个龙的画法跟这个不太一样，它是那种弯弯绕绕的那种龙，然后还带眼睛什么的。然后到了雍正就变成那种大毛毛虫，然后也有那种弯弯绕绕，但是它跟老康的区别是什么？老康那种龙看起来会壮一些，雍正会稍微的细一点，有点像蚯蚓。一说蚯蚓不合适，就有点细，老康会粗，然后乾隆慢慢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好吧，然后还有一种变形的，像那种青铜纹饰的那种夔龙，都不太一样，它比较多。如果以后就收到那种类似的话，我们可以拿出来把它比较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知道区别在哪里。越往晚就越糙了，哎呀，尤其那种炉子，你知道吗？那种炉子，到了晚期我画那个夔龙就看不成，简直糙的就没法看。啊，我这儿倒有一个炉子，可以跟大家看，但是同时期。这也是夔龙，各有铁骨泥，这是乾隆时期的，大家看，啊，你看是不是同一种东西啊，同一种纹饰啊？这个会画的还会更细一些，但是能够在这种小器，人家说大器难烧，小器难画嘛，在这种上面把这种纹饰画的已经，我觉得算很不错的，主要很少见一个这种东西。好吧，东西就是这么东西啊。知识点也不是特别的多啊，主要就是路分，大家就记住这个见到支钉烧的东西，然后又湿满，它这个东西路分啊，首先它低不了啊，它不是普通东西。再一个就是这种纹饰，就是这种夔龙，就是乾隆左右的东西，早不到哪儿去，晚也晚不到哪儿去啊。如果一旦它开始变得散，变得更抽象了，那就晚了。OK， 就是一件这么个乾隆时期的鸟食罐。我是天元，喜欢我的视频呢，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